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王祖和，欢迎收看12月13号礼拜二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议员古木哈少上午伫咧市政总质询的时阵，建议市府成立族群主流化政策推动委员会，并由各局处的首长成为当然委员，来设置原住民的相关政策甲福利。市长赖清德嘛答应，未来会规划预算来配合推动。为了推动族群主流化政策，议员古木哈少伫市政总质询上建议市府设置族群主流化政策推动委员会，争取包括55岁以上原住民坐公车免费、成立族语老师专职化，以及取消举办地新宫相关祭典等等，甲原住民相关的政策甲福利。接下来的步骤就是要推动设置台南市族群主流化推动委员会。每一个局处首长都是当然的委员，然后再聘专家学者。好，我们一起下一个阶段，我们一起携手来做这件事情，可以吗？今天谈论的这个族群主流化，基本上就是尊重各个族群，然后社会和谐发展。我觉得说尊重可能最重要，就要从了解开始。你刚刚一开始那2个记者会内容，大概也点出这个问题啊。后续的话当然，尊重的话，从了解开始，那了解恐怕要从文化敏感度啊。所以你刚刚指教了，要族群主流化政策里面要设置一个推动委员会，这个市政府会来推动。同时，议员古木哈少再次强调，伊主张拆除地新宫铜像，是为了还原原住民的历史，希望减少民众对这段历史的认知落差。台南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市府卫生局伫咧11月份，针对市面上日本进口食品进行稽查，查到3件来自日本核灾地区的产品。议员林彦竹质疑市府虽然查到，却无主动公布名单，态度互人质疑，强烈要求市府一定要为市民做好把关。检视日前查到2件来自日本群马，甲1件福岛的商品，并且已经要求店家落价。议员林彦竹质疑卫生局虽然有稽查市面上的日本核灾地区的相关食物，但却无公布相关结果。伊要求卫生局应该爱将相关资讯公告伫网站，互民众知影。同时也希望台南市政府会当做好把关，避免互市民食到来自日本核灾地区的产品。有福岛的，有群马的，请问什么时候对做访谈？昨天才针对这一些业者做访谈，一件事。上个礼拜5做访谈，就是我在查的时候，局长让我非常的替台湾人民、台南人民忧心呐。你们既然查到，为什么没公布？这个物件，你查到的有福岛的，有群马的，是不是要贴在你的网站，告诉我们台南市的人民？万一买到这一种，是不是要确定它是不是来自福岛、来自群马？为什么没有？第一个就是说，福岛的食品以外，4个县市的这个部分食品，排除包括奶啦，就是牛奶嘛生奶啦，然后这个野生的鱼啦这一些以外，另外美国没有进口的，日本没有上市的，而且还要有这个产地证明的，进到台湾来，我就敢吃啊。就日本不上市，然后美国不进口的，台湾一概不进口。另外，议员林彦竹也质询市长赖清德，到底谁是伊的接班人？市长强调，民主社会并无所谓的接班人，一切拢交由主人，也就是市民来决定。台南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路边专案是市长赖清德就任以来持续推动的政策。对此，议员林美燕指出，台南市有真侪道路因为地下管线工程污了个补，造成路面无平，而且路平专案的工程完成度又阁是6都当中上界低的。
要求市府改善。议员林美燕提出一张搁一张道路不断被污染、搁补起来相片，批评台南市路边专案工程的完成度是6都当中上低的，希望市府会当改善，彻底落实路边专案。对此，市长赖清德也承认道路无平是多年来的问题，不过伫市府努力之下，每一档伫营建署的宾馆拢得到礼拜的成绩。2016年的经费，我们在路平专案里面。我们有看到6都里面，我们的预算是最少的3.8亿，钱少无要紧，钱借的已经足有足啦，讲歹听的啦，都非常有足啦。结果啦，执行率完成的百分比，既然也是6都的末端，市长、公务局局长、市民，我来做说明。他路平不平吗？你免给我说明啦。这条来，局长，这张报纸是中国时报报的，今仔媒体公然敢让公安呢？公然讲了哦，难道媒体是作假吗？我们大概路平已经做了超过200多公里了。那过去呢，这几年来，营建署的评鉴，台南市的路平都名列前茅啊。但是我带你行就是安尼嘞，市长你带你跟我带你再来的话就是说，我们现在已经没有挖了，再挖了。我们路平之后一定严格管控3年不挖。但是现况，局长，那你刚刚讲的那2个路段哈，是永华路吗？永华路啊，永华路那个已经有编预算。它已经有编预算了。新河路嘛是赶快那样。李议员，因为永华路这一段是因为在等自来水的那个管线。那现在他买好了，我们现在就要来做了。我们等很久了。另外，议员林美燕也替路边受贿员来发声，表示受贿员的衫不但有破损，影响城市的形象，而且顶悬的反光条变了无明显，更是会增加工作的危险性。对此，市长赖清德表示将会配合改善。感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分嘉南分署委托南宁科技大学办理美容健康产业专班，对10月31号开始，将近1个半月时间，以优秀的老师甲教材教导学员美容的专业知识。顶礼拜六伫咧劳工娱乐中心展现因学习的成果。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分嘉南分署委托南宁科大举办美容健康管理产业人才培训专班。提供失业者有工作意愿，或者是伤残人士美容专业仪器操作等技术，将近1个半月学习亲手操作，结合理论甲实务。伫主礼史上美学管理协会理事长王丽婷以及这位专业讲师教导之下，学员渐渐展出自信，将因的学习成果呈现给大家。我们的南农科技大学，透过我们就是劳动嘉南分署这个地方哦，来对我们做个培训。现场看到的老师现本身做这个实务的操作，这东西一般呢，都是经过培训下来的一个美容师，非常的专业，非常的专业。等一下我们所有的好朋友，你也可以体验看看，应该让你接着说哦，不输去到我们一般的美容店。美容业美容店一般的沙龙才对啦。那我们期盼我们也期盼未来我们这个嘉南分署能够多办一些这个活动，是让学员呢在这个学习的320小时里面呢，他有一些成果，让他技术有纯熟了之后，我们就直接到我们企业界。所以我们这个产训合作班呢，就是说直接我们跟企业界做媒合，直接就开始有没有？可以就有工作了。所以我们今天的公益城管是最主要是办说，他们已经从头到尾，从不会到会。好，都已经可以让他们去微型创业，还是就业都可以的。所以说，我们未来的80个小时是在企业界实习，实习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在企业界直接就30K， 好，我们就3个月试用期3个月。所以说，我们这次的成果展就是让我们城管嘛，让各位今天也特别让学员有没有来体验他们的成果，然后效果。上完结婚了后，南洋科大嘛为因安排进入业界实习。实习结束了后，嘛将投入顺尾女子美容会馆工作，而且保证有3万薪水。伫美容人才欠缺现在，为产业投入新的力量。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
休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正确开启车门很重要，不然怎么开呀？下车要转头注意后方来车，再慢慢开车门。这是两段开车门啦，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因为很多要说也说3次。打开一本书，每页在发亮，文字变鱼儿，游在大海洋，充满了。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南门路顶上知名的法国料理业者，为着要欢庆16周年，感谢顾客长期的支持，烘焙坊以及餐厅将全面扩大优惠，并有长优惠的期间。周年庆期间到餐厅用餐拢有9折的优惠，烘焙坊的招牌面包嘛拢8折起跳，带大家抢先来看。位伫南门路市场官邸餐厅，伫今年迎接16周年庆。为了感谢所有消费者的支持，周年庆期间，旗下所有餐厅拢有9折的优惠。因知名的酒酿桂圆、酒酿芒果、酒酿葡萄等等招牌米包，也拢有8折的优惠。让吃东西里边不止吃东西，它从一个味觉味蕾以外，我们希望提升到一个心灵的一个部分，这是将来我们要去做的哈。那也透过这样子，让我们的品牌哈。让大家都知道哈，就是说吃的安全里边，它有很多的可能性。我们不只是卖东西，我们是在经营一个生活的形态。我们希望这个想法里边能够去，我希望去抛砖引玉了哈，卖咱卖物件呢，应该卖一个生活的东西，让大家记得你吃东西以外，我们还有很多的可能性。业者表示，未来有愿依着美好分享的创业精神出发，以结合政治餐饮、服务、艺术、甲生活美学的品牌理念，为顾客实践真的企业文化，落实新的服务精神，塑造美的产品风格。台南新闻郭国义采访报道。古早的佚佗物仔剑鱼，这几冬佫开始流行，成为比赛游戏。百货业者特别举办剑鱼特展，邀请艺术家设计30个剑鱼艺术品。现场也设有剑鱼的体验区，并由专业的人员教导民众如何去耍，希望甲大家分享剑鱼的趣味。过去伫台湾被合作日月球的剑鱼，这几冬伫国外发展成花式竞技，流行转来到台湾。成功3月也配合玉木剑鱼工厂。伫馆内展示侪艺术的剑鱼，跳脱原本的原木式的设计，结合中国文化四方剑鱼、甲3月系列、适合送礼礼物系列，也有剑鱼世界赛纪念款。从即日起至1月8号，在小西门连通道举办剑玉 Kendama 展。那本次是和玉木品牌合作，那展出了多款的艺术剑玉。那其中像是和中国文化结合的四方剑玉，还有3月剑玉、纸剑玉等作品。那这次最吸睛的就是高达2公尺的纸剑玉。那我们现场也有做剑玉的体验区。那如果民众有兴趣的话，都可以来亲自体验和互相切磋。现场也有高达2公尺的大型纸剑玉盛大亮相，也设有剑玉的体验区，让大小朋友都会当趁到这个机会来体验剑玉的趣味，希望让大家了解剑玉的技巧，一球入魂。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家庭教育学生主题创作精选活动已经进入第4档，以家庭教育为主题，对各中小学生1000多件作品当中，精选出前10名的设计以及绘本等等，并在上午由家庭教育中心主任亲自颁奖，表达肯定。
由小朋友动真的手法所画出来的图，充满了天真可爱的感觉。这寡拢是国中小学生依照因对家庭的想法所画落来的图以及绘本。现场也有这种学生说明家己的作品，亲像是这本《我甲阿公的无人机》，内底讲到家己甲阿公之间的感情。家庭教育中心希望借由这样多元化的作品来呈现家庭教育的成果。这个对父母亲能够感恩孝顺，那基本上对孩子未来的成长，那非常有帮助。那我们也扮演一个称职的这个父母亲的这个角色，而我们透过不同的样式来呈现。所以我们借此机会，小朋友跟他在家庭里边跟父母亲的互动，用成果来展示。那我们呢，透过这个多元的呈现的面向呢，让我们家庭的教育更成功，那落实到每一个家庭里面了哈，那散播到台湾的每一个角落，由小，然后到由这个点到面，哦，整个全面性的，我想社会就会有一股向上的成长力量，哦，向上提升的力量了。我们希望透过多元的方式做这样子的一个展现。现场总共41件作品，每一件拢有家己的特色。民众也会当上家庭教育中心的网站欣赏，制作成为有声册的网络版本。咱的新闻网之后采访报道。2016工艺之梦展，集合了全台湾济优秀的工艺家，展出的作品超过200件，全部拢伫咧知名百货公司展出。也有济 DIY 家己动手做的体验活动，内容精彩丰富。这寡互人看甲戆神的工艺品，有地鼓、有布料、有模型等等。每一项的手路拢相当的优，会当看出创作者的用心。即马这寡工艺作品全部拢一点起来，要互民众会当做一届，慢慢的欣赏。这一次工艺之梦特展是从今天开始，一直到12月26号，在台南星光三月西门店的6楼11区文化馆展出。那这一次一共有将近200件以上的工艺作品哦，包含有台湾工艺竞赛75件以上的入选得奖作品，还有台湾优良工艺品 C Mark 的作品，一共是32件，是台湾工艺厂商非常好的精致的作品。那另外呢，我们还特别企划了原创精工特展区，我们邀请了在历年在精工创作当中，非常优秀的5位作者来展出。那另外还有原创精工市集，有8家的独立品牌作品，您可以在这边很开心的买到你喜欢的精工作品。2016工艺之梦展期到12月26日，有兴趣的民众会当前往星光三月新天地的6楼展区欣赏。台南新闻网之后采访报道。多囊性卵巢症候群是一种卵巢滤泡无正常增加，造成内分泌无正常，会发生袂生甲代谢方面的问题。贵综合病院医检科提醒，只要搭配饮食、食药啊，另外食到适量的维他命 D， 就当有效改善这个疾病。透过报道，做伙来看卖。根据文献记载，多囊性卵巢症候群盛行率大约占生育年龄妇女5%到10%左右。发生的原因主要是遗传甲饮食习惯、环境因素有关系。患者会出现月经无规律、落头毛、生喙手、青条啊、顶枕头，而且更容易有袂生、肥胖、心血管疾病等风险。多囊性卵巢症候群呢，是一个由于卵巢滤泡不正常增生而导致内分泌异常的一个现象。那临床上呢，它常会伴随着一些胰岛素阻抗的现象。因此呢，现在临床上呢，我们发现维生素 D 其实确实有一个降低辅助血糖代谢来降低胰岛素阻抗的一些功效。因此呢，我们这边也发现，如果可以有效的降低胰岛素阻抗的现象的话，也可以进而去改善多囊性卵巢症候群的一个功用。临床上的补充呢，其实可以
依据现在国际建议摄取的一个趋势去进行补充即可。那除此之外呢，我们也建议，其实每日接受15到30分钟的一个适度的日晒，就可以去补足身体当中维生素 D 所需要的一个含量。维生素 D 是维持人体健康的重要因素。一般人每一礼拜只要晒日头15分钟到30分钟，就会当产生有够的维生素 D 来维持健康。但中者有性的妇女、皮肤较黑的人，就需要补充维他命 D 来加强，保持运动，注意饮食，才当让身体更加健康。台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天气是多云有时好天，温度20度至25度，白落雨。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8级，上大阵风10级。感谢你收看12月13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王祖和，咱再会。